如果你的 Mac 电脑电脑忘记了，或是你今天需要重灌，那你可以这样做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先把电脑给关机。关机之后呢，第二步我们按着 Option、Command 跟 R， 然后按开机键，按着不要放，苹果出来然后继续按着，它会跳出一个地球，然后连上你家的 WiFi。接下来等它这个地球的进度条跑完，这个过程大概5到10分钟。OK， 接着跑完进度条之后，就会到这个页面。首先我们先按磁碟工具程式，然后接着按继续，然后这边选取显示方式，显示所有装置，然后点选内部，然后这边会有一个清除，这个清除给它点下去，然后这个名称 NACINTOSHD。然后按清除，等它跑完这样子之后呢，电脑里面的所有资料就完全清空了。接着我们按叉叉，然后点选重新安装 macOS， 选择继续，然后接着它的步骤。然后这个方式呢是适用于你的 CPU 是 Internet 的，那如果你是 M1 的话，会是另外一种方式来重灌。然后这边点选同意，同意。选择电脑里面的这个硬碟，然后按继续，然后要重灌的时候记得插上你的充电器，点着继续，这样子呢它就会自己去下载并且安装了。然后等它跑完之后，电脑会重启，然后你再照它的步骤做设定，你的电脑就跟新的一样了。这样子你学会了吗？